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，黄芪不仅能够降压，还能够降血糖。黄芪泡水真的有效吗？答案来了。60岁的常大爷是一名资深的糖尿病患者，常年的靠药物来养着。烧钱不说，药吃多了，大爷总觉得伤身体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大爷在糖尿病病友群里得知黄芪可以降血糖，便尝试着搭配着和红枣、枸杞一起泡水喝。开始感觉似乎有效果，大爷就慢慢的连降糖药也停了。转眼2个月后，大爷的身体出现了诸多的不适症状，不仅右眼可以看到没精神，还出现了眩晕、麻木等的症状。到医院一查，血糖已经飙升到 16.9 毫摩尔每升，这可把大爷吓坏了，纳闷地问医生，怎么天天喝黄芪泡水，血糖不降反升呢？常喝黄芪泡水是升糖还是降糖？黄芪作为一种常见的中药，功效众多，应用广泛，中医在治疗糖尿病的时候也会用它来用药，这是否意味着黄芪也可以降血糖呢？其实研究人员早已经发现了黄芪降糖的原理。黄芪中含有一种活性成分，叫做黄芪多糖，它能够起到调节蛋白酪氨酸磷酸酶的作用，通过抑制其的活性，增加胰岛素的敏感性，从而有效地降低血糖。而发表在临床医药文献杂志上的一篇论文也写道，黄芪多糖具有双向调节血糖的作用，可以明显地对抗肾上腺素引起的血糖升高。也就是说，对于低血糖患者而言，黄芪多糖可以升血糖，而对于高血糖患者而言，黄芪多糖可以降血糖。它可以帮助我们将血糖维持在稳定而且正常的状态。需要注意的是，黄芪降糖只能够起到辅助的作用，并不能完全的替代药物治疗。这是因为真正具有降糖效果的是黄芪内含有的黄芪多糖，而非黄芪本身。仅靠黄芪泡水难以摄入足量的黄芪多糖，因此降血糖的效果自然是微乎其微。此时如果再停用药物，就可能像常大爷一样，因此失彼得不偿失了。黄芪除了能够调节血糖，还能够补脾补气，曾被《神农本草经》列为上品，甚至有人将它与人参相媲美。所以体质适合的人可以适量的食用，长期坚持可以收到以下的好处。补中益气。医认为黄芪可以补虚，适用于体质弱、容易疲惫、脉搏无力的人群，可以达到改善气短气虚的效果，让我们的精神更加的充沛。预防感冒。黄芪配上白术、防风煎水服用，可以益气固表，对于预防感冒、缓解盗汗、致汗等都有一定的效果。利尿消肿。仲景就曾经在其著作《金匮要略》中提出，黄芪治疗气虚引起的水肿有一定的效果。高血压、慢性肾病的患者可以通过喝黄芪水来缓解下肢浮肿的症状。排毒生肌。黄芪可以增强身体的免疫力。如果身体出现疮痈溃烂后久久不愈合，或者是手术伤口难以恢复，都可以试试服用黄芪。除此之外，荨麻疹、湿疹或者其他顽固性的皮肤病的患者，也可以用黄芪、金银花、当归一起泡水喝。黄芪、蜜黄芪一字之差，功效不同。黄芪泡水功效良多，但在购买黄芪的时候要注意区分生黄芪和蜜黄芪。虽然只有一字之差，但它们两个的功效却有所不同。通常来说，我们提到的黄芪都是生黄芪，用来煲汤泡茶都不错，是食疗中常会用到的药材。蜜黄芪则是通过工序泡制的黄芪，相比于生黄芪，它的味道较重，但药性要更温和一点，适合气虚气短、肺虚便秘的人群。这两种药材在使用上有差异，一般建议按方子来使用，不能随意的更换。除了要注意区分药材，用黄芪泡水时
还要注意控制用量，避免一次性的大量进补。这不仅不养生，还可能会伤身。建议黄芪的用量要循序渐进，从少至多的缓慢的增加，过程中还要时刻的留意身体的情况，观察是否出现上火、咽痛、头晕等的不适，如有则应该立刻的停用，并及时的就医。黄芪泡水还讲究搭配，以下4种常见的组合，大家可以按需使用。搭配1：黄芪配枸杞，一年四季均适合服用。搭配黄芪可以养生，改善睡眠质量，增强体质，还能提高记忆力。搭配2：黄芪配当归。当归被认为是有活血补血、润肠通便的功效，搭配黄芪能够缓解女性的经痛，以及改善动脉硬化，促进红细胞生长，有助于补血。搭配3：黄芪配金银花。金银花性甘寒，气芳香，搭配黄芪具有清热解毒、解表祛湿的功效，还可以调理慢性肾病，缓解皮肤瘙痒。配4：黄芪配丹参。两者搭配益气活血，用于气虚血瘀导致的胸痛、呼吸不畅，另外也适合老年人以及肥胖人群，可以畅通血管，降低血栓出现的风险。3: 黄芪好处多，却有6种情况不宜喝。了解了黄芪这么多的好处，你是不是也心动了呢？不过中医讲究辩证，是否能够喝黄芪要视自身的情况而定，不宜盲目跟风。以下的6种情况就不建议用黄芪来泡水。1: 上火不喝，出现声音嘶哑、喉咙疼痛、流鼻血等的情况时，就需要警惕是否上火，此时就不适合再喝黄芪滋补了，以免加重上火的症状。2: 睡前不喝，黄芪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并且具有利尿的作用，睡前饮用可能会导致夜尿增多，起夜次数变多，影响睡眠的质量。3: 血压高不喝，黄芪对于血压具有双向调节的作用，研究认为重用黄芪能够降压，轻用则具有升压的效果，但是常用的用作茶饮剂量的黄芪都属于轻用，反而可能会升压。4: 怀孕不喝，孕妇服用黄芪不当可能会导致滑胎，特别是孕晚期的时候。5: 经期不喝，人体在经期的时候处于相对血虚的情况，使用的药物要求药性平和，偏温偏寒都可能会影响正常的月经，而黄芪药性微温，另外黄芪还具有一定的活血的作用，可能会加速血液流动，因此不建议在经期来使用。3: 黄芪和以下这些食物相克。黄芪虽然是我们生活当中经常使用的一种中药材，但是有部分的朋友对于黄芪的了解还是不够的，包括黄芪和什么食物会有相克的知识，其实并不知道。黄芪搭配这些食物的话，有可能会影响本身的一个作用。第一，男性人。男性人是一种含有丰富蛋白质、植物脂肪等等营养成分的食物，经常吃它能够润燥补肺，还可以达到不错的滋养肌肤的效果。但是要将它跟黄芪搭配在一起，就可能会出现身体不舒服，所以建议大家避免这样搭配。2: 白萝卜。黄芪不可以和白萝卜同时服用，白萝卜是下气的，黄芪是补气的，两个药物的药效是起相反作用的。是黄芪和白萝卜在同时食用时，白萝卜会消解黄芪的补气作用。虽然黄芪里面含有的黄芪多糖具有降血糖的作用，但是光靠喝黄芪泡水是不能代替药物治疗的，所以最好还是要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黄芪，别盲目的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